山球。山球是啥货？就是英语的 golf， 日语讲做五女户。照文献的记载，山球起源伫15世纪的苏格兰，毋过开始大施行是伫19世纪的中期。台湾上早的淡水 golf 球场是伫1919年成立的，所以1931年出版的《台日大词典》都有收山球这个词。会号做山球，我想是有道理的，因为山球的球场大概拢设伫有悬有低的山峦仔地，互人伫拍球的时阵有淡薄仔困难度。标准的山球场有2个高洞，合起来是18洞，每高洞拢有2个底洞、5个中洞，甲2个长洞。球场的每一洞就要有规定的 T 台、球道甲牛岭。底洞、中洞甲长洞球道的距离，大约是按照为 T 台算起1间、2间甲3间有可能的广场牛岭来做标准。一般总长度大概伫7000米的骹兜，牛岭面顶拍定拍落空的标准是2间。照安尼算起来，底、中、长洞的标准间分别是3间、4间甲5间，所以9洞合起来标准间是36间，18洞就是72间。当然，嘛有少数的球场会因为地形的关系，有1-2间的前差。拍山球当然嘛有比赛，山球比赛有一个特色，就是和家己比。普罗级的比赛拢是共一个标准在比，照上少间的来排名次。若一般阿妈食的比赛是和家己的旱地来比，旱地就是家己的标准间，用总间数扣除家己的旱地数以后，才来比悬低。所以有人讲拍山球比赛算是一款较斯文的运动。一个人的旱地一般是用伊最近半年以来上好的20-30摆成绩，超过标准间的平均数拍8折来计算的。一个标准的球场大概就要有70甲的土地，球场的保养需要用真济水甲农药。以台湾36000平方公里的土地面积，现主时就有70几个山球的球场，听讲密度是世界一的。球场的数量嘛还阁在增加。咱台湾敢真正有迄款需要？实在真值得大家做伙来思考。作者：陈宪国。